我是从东帝汶来的，我觉得今天过来这边参加这个中国的文化体验如何包粽子，对我来说我很开心，可以认识一下中国这个国家的文化。然后今天有一个叔叔画了我的照片，我感觉很开心吧。我第一次参加这种活动，我感觉中国的文化非常好，非常有魅力，我也非常喜欢。